接着我们要跟各位讲的就是氧化还原。刚刚跟各位讲前面的重点叫做根据实验结果知道活性大小，知道活性大小判断实验结果，这是另外一个重点。知道谁发生氧化，谁发生还原，谁是氧化剂，谁是还原剂，谁安定，谁不安定。氧化，国中现在所教的叫做跟氧结合的叫做氧化，还原叫做失去氧的就叫做还原，这是一句现在教的。然后又告诉你另外一句，氧化还原一定相伴发生，就是如果有人氧化，就会有人还原，叫做氧化还原相伴发生。这两句话是分开的，分开的。得到氧叫做氧化，失去氧到还原。如果用这个用这句话看，你得不到，有氧化就会有还原，有还原就会有氧化，必须要用得失电子来讲，得失电子来讲。这个讲法我们要国三才教，讲义上面写的高中才教，是因为以前，现在国三会用得失电子来教，有人得电子就有人会失电子，所以有人会氧化，就会有人就会还原。那我们国三叫什么？这方法来教。好，失电子的叫做氧化，得电子的叫还原。国三在这样教，目前就是得到氧叫氧化，失掉氧叫做还原。来复习，氧化，金属氧化物溶于水成什么性？金属氧化物溶于水成什么性？来，十三号，金属氧化物溶于水成什么性？碱性，请坐。金属氧化物溶于水成碱性。可是我有教你三个，你最少要会讲两个，因为以前喜欢考那两个。它溶于水是中性的，哪两个？哪两个？至少我教了三个，可是你至少要讲两个。氧化物丢在水中，哪来中性的？二舅，谁？不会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不会。铁锰、氧化铜、氧化铁、二氧化锰丢到水里面，哪来中性？为何？为什么中性？因为他们三个有个性质，什么性质？帅哥 ，seven 七号，因为他们三个怎么样？不溶于水，请坐。因为他们不溶于水。然后非金属氧化物溶于水变什么性？很简单吧？金属叫做碱性，那非金属叫做什么性？就很简单，很 easy 了吧？哦。什么性？酸性，请坐。叫做酸性。来，我们以前学过了，蜡燃烧火焰什么颜色？蜡燃烧火焰啥颜色？九号。什么颜色？黄色，很好，黄色。什么东西？中文学名？我问中文学名，什么东西？三十一号，中文学名，氧化钠，请坐。化学式，十四号，化学式 ，Na2O， 请坐。溶于水变成什么化合物？三号，溶于水变成什么东西？氢氧化钠，请坐下 ，NaOH。硫燃烧的火焰什么颜色？老师说过，我们很喜欢考硫。亚慧，硫燃烧什么颜色？二四，什么颜色？
蓝色、蓝紫色，请坐。生成什么东东？生成什么玩意儿？生成什么？硫燃烧生成什么玩意儿 ？Number one， 以下。知道什么东西？不知道，请坐。生成叫做二氧化硫。二氧化硫溶于水变什么？中文，中文。二氧化硫溶于水变什么？中文，中文。你们班应该没有三九啊。帅哥男，三五号有吗？三五，三五。中文，亚硫酸，请坐。英文化学式，英文化学式，英文化学式，亚硫酸化学式。乙类人，理工上 H2SO4 O3， 请坐。教过的事情，因为燃烧氧化，所以再讲一遍。现在好事还是会再考一遍 ，OK。